视频，好你的，可好以的，接过去啊。好，我们一起来这个为今天的查经祷告，天父，感谢你又赐给弟兄姐妹一起在这个一周的末了有在你面前安静片刻的时间，保守今天晚上我们自己的这个心能够被你的圣灵摸着，主你在过往之前几千年前给我们的这个不可敬拜偶像的这个诫命，主在今天。你仍然是这样的要求我们，偶像的这个诱惑，在今天也此处都在。求你能够帮助我们，让我们的这个灵可以被你的这个知识、被你的信息装备，让我们的这个心也能够得刚强，让我们在这个世上可以警惕从魔鬼来的各种偶像的诱惑，保守我们自己能够在你面前紧紧靠你的名和对你的这个信心得胜。听我们以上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求，阿门。好我分享一下我的屏幕。我们今天开始讲十诫的第二诫，也就是这个不可敬拜偶像这个诫命。对，经文呢非常的简单，经文就只有这个三节。所以，我把这个挪一下。好，我们简单的就一起，哎呦，简单的一起读一下这个经文。出埃及记的20章第4到6节，不可为自己雕刻偶像，也不可做什么形象，仿佛上天下地和地底下水中的百物，不可跪拜那些像，也不可侍奉他。因为我耶和华你的神是祭邪的神，恨我的，我必追讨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爱我、守我诫命的，我必向他们发慈爱，直到1000代。这个是十诫的第二条诫命。上周我们讲到了这个十诫的整体的这个背景，还有第一条诫命，也简单的讲了不可敬拜偶像这个第二条诫命。今天呢，我们接着更详细的来看这个第二条诫命。上周呢，我们说到圣经，经常用婚姻关系去比喻神和人之间的关系，然后我们也讲到一个，电影呢？怎么回事？他没有声Hello，铁明，我们听不见你声音了。对，他们家网络信号。Hello，铁明。可能掉线了。对，他那个掉线了，待会儿应该会连回来。大家稍等啊，那个铁明应该很快就连回来。声音断了。大家，这个我在电脑上这个网络出了点问题，不过我还有做这个第二手准备，可以在这个手机上面接着讲而且对，我现把在这个，可以听见了。对，我现在得在手机上面重新分享一下，重新分享一下这个。好，现在我试着在手机上分享一下刚才的这个幻灯片啊。这个幻灯片大家能看到吗？能看到，但是太小了。你可能要把手机侧过来，侧过来的话就会大一点。这样的，
就这样，对。哎，这个 Google Slide 我还不太会用，它没法往前反应。好，那我就重新放一下。对，但是这上面有一个那个图标嘛，它图标就变大了。啊，Zoom 的图标是吗？Zoom 的图标有没有什么办法给它撤掉？它挡住了。Zoom 的图标，哎，这样对就的，可以了哈。对了，这样可以。好，那还是从这个开始讲。好，我们讲到这个，用婚姻的这个比喻啊，来这个讲这个拜偶像这条诫命，就相当于是说你，不能有别，不但不能有别人呐、啊。第一条诫命说你只属于我，我只属于你嘛。那第二条诫命说你也不能拿着别人的这个照片。这个有些人可能会辩解说，一个照片有没有生命呢？看看这照片有怕啥的呢？但是真正爱你的这个新郎会说，因为耶和华你的神是祭邪的神啊，祭邪的原文就是嫉妒，就是嫉妒这个词。总有人觉得这个嫉妒不是个好词，好像觉得这个词不适合用在神身上。但是你看，圣经里面神自己启示的这个自己的这个特性，就是神是嫉妒的神啊。这个总有人想把神想成一个这个清心寡欲的一个神，但是清心寡欲的神他是不在乎你的死活的。真正的神，他不仅是全知全能、高高在上，他还爱你。而正是因为有这样的这个爱，所以他才会嫉妒我们爱别的这个偶像。否则的话，他才不管你拜什么偶像啊！这个是我们上周也讲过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诫命，它背后的这个总的这个原则仍然是爱啊。如果他不爱你的话，你拜什么偶像跟他都没有半毛钱关系，对吧？但是因为他爱你啊，所以他是嫉妒的这个神。但是我们也理解为什么"嫉妒"这个词儿常常让人觉得不是好词儿，因为当嫉妒发生在人身上的时候，的确经常产生很多不好的后果。比如很多时候，嫉妒跟无力改变自己的这个现状常常能够联系起来，而穷人去嫉妒富人呢，或者是这个年轻人，这个年轻男生喜欢一个女生，但是得不到啊，但是又无力改变自己的这个现状，所以就只能嫉妒。这些都充满了很多羡慕，但又无力，然后从无力当中又生出愤恨的这个负面情绪。还有的会走向另外一个极端，就是因为嫉妒生恨，因此生出过度的这个报复来等等。所以，我们的的确确因为缺乏能力，因为缺乏公义，因为人的罪，嫉妒在人身上的确不是什么好词儿。但是呢，我们要注意到，神是全能的，而且是完全公义的。神的嫉妒不仅表明他的这个心意，而且还带着他的警告，就是后面说的这个，就是恨我的，我必追讨他的罪，自负及子，直到三四代。神是绝对有能力啊，去做到他说的这个话的。敬拜偶像之所以哪里不对，我们上周简单讲了一个罪人容易被可见。吸引目光的可见的去吸引目光而忽略不可见的啊，这个但是圣经的许多的教导是许多的真理都是要让人完全可以明白那些不可见的这个教导。人这种罪的影响呢是非常真实的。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我在查这个偶像敬拜的这个时候，我很好奇，我上周查了一下天主教对偶像敬拜的看法，这周呢我查了一下佛教对偶像敬拜的这个看法是什么？因为佛教立很多的这个又是观音像、佛像什么东西的嘛，而且的的确确会有很多的信徒去拜这个像。但是我在查这个网上查的时候，我很惊讶的发现，但凡是讨论这个问题的这个佛学家，都承认佛教其实是反对偶像敬拜的，因为佛教本身其实是无神论的这个世界观。对，它世界上所有的这个生灵都是因缘自然而生，不是被造的，这生灵也不过是都是在六道中停轮回的众生。佛陀他自己也说他自己不是神，那只是就是帮人摆脱烦恼的导师，所以这些生灵都是平等的，
所以自然没有什么可敬拜的，没有任何的这个偶像是值得比其他偶像更高，比其他的生灵更高，自然是不存在偶像敬拜的。但是这些佛学家解释呢，为什么佛教现在偶像敬拜的情况这么盛行呢？他们跟天主教的这个解释有非常相似的这个地方，就是他们说呀，这些佛像只不过是帮助人修行的工具啊。但是大家身边如果认识有拜佛像的，你看他们有多少人知道佛教原本是不支持偶像敬拜的？有多少人是真的把那些偶像在当神、当佛来敬拜？求菩萨保守这个，菩萨保守那个，对吧？你一旦给人一个肉眼可见的偶像可以拜的话，人就一定更容易拜那个看得见的偶像。而这个之后我们会看到以色列人亲自给我们示范一遍，就是他们拜金牛犊这个事情。他们明明是被一个被神真真切切的这个领出来，对吧？但是呢，你一旦给他一个能见得着的东西，一个金牛犊，哇，他们立刻都去拜那个金牛犊了。这是人罪性给人产生的这个必然的这个影响，因为拜那个看不见的真神啊，是需要信心的，而这样的这个信心呢，是很难得的，如果不是被拣选，是没有的。所以你没有这样的这个信心，你自然而然只能去拜肉眼可以看得见的东西。这个是上周讲过的。除此以外，今天我还想补充另外一个点，就是任何的这个偶像呢，它都是对真神荣耀的这个亏损和这个贬损。我们看下面这几节经文啊，第一个是《使徒行传》17章29节，我们既是神所生的，就不当以为，神的神性像人用手艺心思所雕刻的金银石。然后《罗马书》的这个1章21到23节啊，因为他们虽然知道神，却不当作神荣耀他，也不感谢他，他们的思念变为虚妄。无知的心就昏暗了，自称为聪明反成了愚拙，将不能朽坏之神的荣耀变为偶像，仿佛必朽坏的人和飞禽走兽昆虫的样式。这里讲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神他不是，他是一个灵，他不是物质的实体，他是不能朽坏的，他的荣耀和这个威严是如此伟大，以至于没有任何形象可以表现出来，所以用任何的形象来代表他都是在贬低他，任何一个有形的实体来代表他，结果就是夺去神的这个荣耀，反而是羞辱了神。在这个以赛亚书40章也有这样的这个经文，你们究竟将谁比神？用什么形象与神比较呢？偶像是匠人铸造，银匠用金包裹，为他铸造银链。穷乏献不起这样供物的，就拣选不能朽坏的树木，为自己寻求巧匠，立起不能动摇的偶像。你们岂不曾知道吗？你们岂不曾听见吗？从起初没有人告诉你们吗？自从立地的根基，你们没有明白吗？神坐在地球大圈之上，地上的居民好像蝗虫，他铺张苍穹如幔子，展开诸天如可住的帐篷。他使君王归于虚无，使地上的审判官成为虚空。他们是刚才栽上，刚才种下，根也刚才扎进地里，他一吹在其上便都枯干，旋风将他们吹去，像碎秸一样。那圣者说，你们将谁比我，叫他与我相等呢？这个你们将谁比我，叫他与我相等呢？这句话在后面圣经里面也重复过，在亚书46章第5节，说你们将谁与我相比，与我相等，可以与我比较，使我们相同呢？这个就是为什么神他禁止为人造偶像的这个第二个原因。而且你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啊，他不仅仅是说他禁止你去造偶像，去敬拜别的神。在刚才我们读的这个以赛亚书和罗马书里面，很清楚的也看到说，他也禁止你为这个为他自己造偶像。为这个，你哪怕说我是敬拜这个真神，就好像以色列人一样，他们说我是敬拜那个真神，但是搞出一个金牛犊来，这样也是不可以的啊。而且不仅是不能为自己，如果我们按照这个原则去继续这个往下推的话，神不仅不允许我们为天父做偶像，因为我们本身就不知道他长什么样嘛。道成肉身的耶稣也不可以。你说这个天父的样子蛮有荣光，造不出来，那就罢了。但是耶稣不是道成肉身了吗？那肯定是可以造出耶稣的这个形象的呀。但是也是不行的，因为腓立比书2章说，
耶稣他是本有神的形象，但不以自己与神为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己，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这个样式。人的样式是奴仆的形象，所以我们如果把耶稣基督他人的这个样式用雕像塑出来，或者用画像画出来，那他的这个神性无限的这个荣耀要如何体现出来呢？因为他的这个神性是完全无法描绘的，他是因为虚己取了这个奴仆的样式，但是他本有神的这个形象，而且他现在的这个身体，就是耶稣基督他道成肉身，那是2000年前的事情了。他现在的身体又已经又得了这个荣耀，对吧？他已经回到这个天上，这个父这个坐的这个右边。他现在身体，我们也是已经无法原原本本的描绘出来了。所以描绘耶稣基督的这个图画，或者是立他的这个像，也是不合乎神的律法。况且他那个时候他到底具体长什么样，其实并没有留存下来。现在天主教里面给他画的这个画像，立的这个雕像，这个明显是这个就是臆想编造的，因为长得都太好看了。这个但圣经上面告诉我们说，耶稣基督他没有家型美，应该是没有什么特色的一个长相，取了罪人和奴仆的样式，而是取了一个完全的这个罪人和奴仆的样式。诗篇呢，诗篇这个经文我没有打出来，我给大家读一下吧。诗篇115:4-8，说他们的偶像是金的银的，是人手所造，有口却不能言，有眼却不能看，有耳却不能听，有鼻却不能闻，有手却不能摸，有脚却不能走，有喉咙也不能出声，造他的要和他一样，凡靠他的也要如此。这就是圣经论到这个偶像的时候说的这个话啊，你要是想靠他也要如此，就什么都看不了。其实是因为他自己本身就是一个什么都做不了的事情，而且对神自己那是更是这个就是我像我说的，神他不愿意对他的这个侍奉啊有任何与拜偶像的这个拜假神有任何相似的之处。当这个人们用偶像的时候，他们会把注意力放在这些偶像上面但是神要让我们心和灵的这个意念都望向这个天国的这个耶稣基督，而且神只要我们在他自己给我们向他的这个爱子耶稣基督里面仰望他，因为耶稣基督是不能眼见之神的这个像。假如这种图画他这个不能激发人对这个神的这个敬虔，假如说你立一个偶像，这个偶像不能激发人对于真神的这个敬虔，这个偶像是徒然无益的。但如果这个偶像能激发人对神的这个敬虔，那就是以这个有形之像去崇拜神，这个也违背了这个第二条诫命。所以对偶像可以当做敬拜工具这一点，我认为这是一个谎言，就是无论是天主教说它，还是佛教说它，我认为都是一个谎言。在圣经里面就用这两段经文就可以来总结这个。第一个就是耶利米书10:8，偶像的训诲算什么呢？偶像不过是木头。然后哈巴谷书2:18，说铸造的偶像就是虚晃的师傅。如果单看这一节这个经文的话，可能不太好理解是怎么回事情。但是你结合现今这些所谓的拿偶像当做工具，然后声称偶像对于你认识真神和敬拜真神有益处的这些人，你可以看到铸造的偶像的确就是虚晃的师傅，并没有不真正的让你看到和能够敬拜到那个真神。但是呢也要提到一点，就是这个对于偶像敬拜第二个诫命里面其实讲的也算比较清楚，这个为受造物是可以造像的这个只要是不来用以代表神，就不把它当作神去敬拜，这个事情这个就是可以的。所以在有些时候，有些比较极端的这个反偶像敬拜的这些会严格到就是说家里不可以挂任何人的画像，哪怕是自己家里面爷爷奶奶的也不行或者是如果纸钱币上面有印着这个人的这个头像，就比如说犹太人在这个罗马的这个时期，因为罗马人君王的这个头像会被铸在这个钱币上面嘛，拒绝使用这种钱币，这些属于这些属于对偶像敬拜的反偶像敬拜的一些比较这个
极端的这个案例。当然在犹太人那个时候他可能还有情可原，因为当时罗马皇帝的确想要把自己吹成神。但是这个的核心就是说这个不可以造像，把这个像当作神，但是呢他并不是说你不可以给任何被造物造像。刚才的这个经文里面还有两个地方需要讲，这就是这个我标黄的这两个地方。第一个是恨我的，恨我的这个地方是很严厉的警告，因为人可能觉得这个偶像敬拜即使是错误的这个敬拜方式，但是就是说我如果不是说去拜一个假神啊，但是通过偶像敬拜的方式去拜这个耶和华，也是在敬拜神，只是以错误的方式敬拜神，但是神在这里给偶像敬拜的定性就是敬拜偶像就是恨恶神。这个话在这里单独出现的时候会觉得有一些突兀，因为很突，就是刚开始说不可跪拜那些偶像，不可侍奉他，因为我耶和华你的神是祭邪的神，紧接着后面就说是恨我的，务必追讨他的罪。他有些突兀的这个原因可能就是人们想不到他神会给拜偶像这件事情有这么严厉的这样的一个定性，但是结合上下文其实也不难理解。一个是因为就像我们刚才说的一样，任何的偶像都是对神荣耀和形象的贬损吧。二也是因为神要你全心全意的去爱他认识他，而不是对着有限的这个偶像去操练某种宗教情操。就好比天天在一起的这个恩爱夫妻呢，一般是不会随身带着对方的照片的啊，你远行的这个时候你可能会要带着这个照片。神他要你爱他的这个方式就是让你每天的像天天在一起的这个恩爱夫妻一样，因为他的的确确的每天在关照你，也这样的这个爱你，他要你真实的完全的去爱他，因为他也是这么真实的和完全的这个爱你。第二个呢，可能这个稍微有一些有疑问的地方是第二，这个自负己子直到三四代，这个地方可能会有人有疑问，因为他似乎跟圣经其他地方的这个教导相悖。就比如说以西结书这个18章19到20节曾经说过，说你们说这个儿子为何不担当父亲的罪孽呢？儿子行正直与合理的事，谨守遵行我一切的律例，他必定存活，唯有犯罪的他必死亡。儿子必不担当父亲的罪孽啊，父亲也不担当儿子的罪孽。义人的善果必归自己，恶人的恶报也必归自己。还有这个耶利米书31章说的这个，当那些日子人不再说父亲吃了酸葡萄儿子的牙酸倒了，但个人必因自己的罪死亡，凡吃酸葡萄的自己的牙必酸倒。以西结书18章1到4节，耶和华的话又临到我说，你们在以色列地怎么用这俗语说父亲吃了酸葡萄儿子牙酸倒了呢？这个神的教导不是这样的。主耶和华说，我指着我的永生启示，你们在以色列中必不再有用这俗语的因由。看哪，世人都是属我的，为父的怎样属我，为子的也怎样属我，犯罪的他必死亡。所以在这些经文里面可以看到，神在于连坐这件事情上面的态度是非常清楚的，就是罪啊，人要自己为自己的这个罪负责，个人都因自己的这个罪负责，人不会因为别不会为别人的这个罪负责。以西结书14章还说过，说义人的这个这个义人的这个义啊，只能救自己。那这个罪人的这个罪，他自然也是只应该归自己一个人。这个道理在新约的时候也被主耶稣确认过，这不是只有旧约这么说。马太福音16章27节说，这个人子要在他父的荣耀里同着众使者降临，那个时候他要照个人的行为报应个人。罗马书也说过，说他照个人的行为报应个人。所以圣经在这个事情上的教导应该是非常清楚的，这个应该是没有任何疑惑的。那怎么理解今天这一节经文呢？这个地方的这个关键就是要首先结合一下这个上下文。我看我能跳回去吗？跳回去，我把这个刚才那个经文再分享出来。这个里面这个上下文呢，这个恨我的我必追讨他的罪，自负己子直到三四代。紧接着后面一句说，爱我守我诫命的我必向他们发慈爱直到千代。所以在这个句式里面很明显，三四代和千代在这个地方是一个对比。他的这个对比是表明神实在是乐意施恩给人，他这个发慈爱的这个心远超过
追讨的这个心意。这个也符合我们第一次讲十戒的时候十戒的一个大原则，就是十戒表面上是很严厉的这个戒命，但它实际上的总纲是爱。如果你觉得这个解释稍微有些勉强呢，这个我们还会继续解说下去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节经文在圣经里面一次实际的这个应用。摩西曾经在这个民数记十四章的这个时候啊，为以色列人求情。耶和华当时对以色列人的这个发怒，摩西求情的时候他怎么说呢？他在这些经文里面说，耶和华不轻易发怒，并有丰盛的慈爱，赦免过罪孽和过犯，万不以有罪的为无罪。说到这些都还好理解啊，是因为这为以色列人这个求情嘛。但是紧接着下面他就开始引用了刚才十诫里面第二诫的这个经文，必追讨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三四代。求你照你的大慈爱赦免这罪百姓的罪孽，好像你从埃及到如今赦免他们一样。这个地方很奇妙，对不对？摩西明明是在给以色列人求情，要神赦免百姓的罪孽，结果引用的这个经文竟然是必追讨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三四代，这十诫当中的一句。这个说明他知道这些经文的这个核心含义是神的这个慈爱啊，不是讲的说神要追讨这个人的这个罪。但是仅仅说这个摩西明白了还是不够的，我们也想知道摩西是怎么看出来这些经文是关乎慈爱的，所以我们还要继续看一下这些经文里面追讨这个字的这个含义。追讨这个字呢，这个字它的这个希伯来原文，我昨天问了荣荣，他说这个字是希伯来文里面含义非常广泛的一个词，它的意思特别多。就昨天他翻这个词典的时候，这个词典里面解释这个词意思的有好大一节，他的意思非常的这个丰富。但是我在看这个圣经不同地方对这个追讨这个词的这个翻译，对这个词的这个翻译的时候呢，可以清楚的看到有两种不同的这个翻译。第一种代表是这个 NIV 版本里的这个英文翻译，然后标黄的这个字就是追讨这个词，它这个词的意思 punishing 的意思就是惩罚，它这个跟中文的这个翻译追讨就是很类似。然后呢，但是也有另外一种翻译，KJV 版本里面包括还有其他一堆的这个版本里面，他们会把追讨这个词翻译成 visiting。 visiting 这个词呢，它的意思大概是查看观察，非常细心的查看和观察。它的原文的的确确既有惩罚的意思，也有这个查看和观察的这个意思。那在这个地方中文选择了用惩罚这个意思去作为翻译。那这个地方它究竟应该是一个什么意思呢？如果我们结合圣经里面对于连坐的这个态度我们已经知道圣经很清楚的教导，再加上摩西对于这节经文的这个引用我们应该倾向于认为正确的这个翻译应该是 visiting， 也就是观察那如果把这句话把这个词翻译成观察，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那这句话的意思就变成了说追讨他的罪不是追讨他的罪了，而是观察他的这个罪，他的这个罪的这个事情这个词是 inequity， 这个词也说的是他这个不足，他的缺乏，他的亏欠的这个地方，直到三四代，就变成了观察和就是注意到这个罪，直到三四代。他这个地方有一个他的这两个词的这个核心意义的这个区别是什么呢？这个观察，如果你说观察的话，就说明这个罪它自然的会产生一个后果，而神一定会注意到这个后果，他不会去说忽略掉这个后果。而惩罚的意思呢，就变成了像连坐的那个意思，就是因为他的这个父辈犯了这个罪，所以他要因为这个父辈的罪去惩罚他的后面的这个三四代，所以这是这两个词的这个意思。所以其实说到这个地方，观察 visiting 这个是更合理的这个理解，因为在现实情况当中我们也很容易可以知道，如果一个家他是拜偶像的，那他拜偶像的这个风俗啊风气啊多多半半是会影响到他的后代的，
他这个罪的是有对后代的这个影响的。你从小长在这个拜偶像家庭里面的这个小孩子，他天生也会就是对拜偶像这件事情有天然的这个这个没有办法免疫这件事情，天然的会觉得这个事情很自然。所以这个地方如果用观察来理解的话，它跟后面就形成了更加这个强烈的对比。它其实就是在讲这个拜偶像它对于人家里面的这个的影响。不拜偶像的这个家庭，他就可以一直在神面前蒙福，直到这个千代。但是拜偶像的家庭呢，他会有很不好的这个结果。但是这样不好的这个结果，它不会一直持续下去，三四代。对吧？但是相比之下，神的这个怜悯是千代，所以这样的这个理解呢，就使得这个摩西对于这节经文在为以色列人求情的时候引这节经文变得更容易理解。他是在突出这个神的这个怜悯广大，神的心意，施怜悯的心意远胜过神对于这个这在这个罪盯着这个人的罪的这个心意啊。所以这个是这句话的这个理解。我们也知道这个这个如果说到这个连坐这个事情的话，反过来圣经里面也会说到类似的其他的一句经文，就是说这个一人得救全家蒙福啊。这个在圣经里面经常可以看到说，一个人如果他行为得称义得就行得正的话，他的后代都会因为这个事情蒙福。那这个逻辑要跟这个罪人连坐这个东西要联系在一起，因为刚才就像我们说了，如果这个罪人的罪只能影响那一个罪人，就是罪人只能要为自己的罪人去负责的话，那义人的义也不是只能救自己一个人吗？是吧？这个经文里面不是也说过吗？那为什么义人的后代要蒙福呢？这个地方就是这个我们之前其实讲过，就是蒙福和得救是两个不同的概念，因为神他本来就是这个赐福给万人的这个神啊，这个赐福给义人的后代，他本身也是很自然的。这个神本身给人的这个祝福里面有这个就是普遍的这个赐福啊，像是这个让这个地球的这个自然天气这个适合人的这个生存啊，把这个阳光照到义人头上，也照到这个罪人头上，这些是普遍的这个赐福。它也存在这个特殊的这个赐福，特殊这个赐福就是他的这个救恩。所以蒙福的人不一定是得救的人啊。你可以看到以色列人也是在这个事情上面给我们亲自打样子，就是以色列人他是蒙福的人啊，神赐福给以色列人，把他们带他们出埃及，领他们进这个应许之地，他们的这个后代是在这个蒙福之地长大，但是呢，最后他们结果去拜偶像。他们很多人，他们大部分人都是蒙福了，但是他们相当多的人并没有得救啊。所以这个是这个义人的这个后代赐福他的这个含义，他并不是说这个救恩可以这个传递下去。这个跟罪的那个影响也是一样，这个人不会因为自己附带的这个罪而受到这个神的这个责罚，但是这个罪它天然而然，它自然带来的这个影响也会从这个后代传递下去。今天这个我准备的就这么多，大家有没有什么这个问题或者是分享的吗？我们这边线下有个姐妹有问题。好。他这个我不确定是不是上次有被 cover 过，就是在这个第四章，这个恨我的和爱我，这个恨和爱在原文里面是不是不只是感性上的意思？它是不是有理性上的意思？哦，这个我不知道，这个原文上是吗？对，或字面上我感觉好像只有恨和爱这感性上，它是不是它神的意思是有超于感性上的意思？那个阮高荣有没有这个，就是这个希伯来文的这个
圣经看一看，我这个不太清楚。啊，我可以现查一下。不过，就我个人感觉呢，爱是一个感性上的事情，不是一个理性的。等一下我看一看，你们有别的问题可以先讨论的。好，大家有没有什么其他的这个问题或者补充的？好，我们这边还有一个姐妹有问题。对，你刚才说的这个爱我，守我诫命的，我必向他发慈爱，直到千代。你说的他这个慈爱是就是神那种普遍的恩典是吧？不是那种就说这个你的父母可能可以很敬虔的爱主，但是孩子也有可能就是救恩是不能传承的是吧？所以这个救恩是不能传承的，对。对，然后这个爱的这个慈爱，它具体的一些就是神的赐福还是什么？就是说对，我觉得就是其实就在你们家里其实就很明显。就是那个你的这个就是荣荣和你很敬虔，然后你们的这个后代就会更容易的成为这个敬虔的这个后代，就是你们的这个家庭里面的这个关系，还有你们遇到的这些困难，你们这个不管是生活还是工作当中遇到难处的时候，知道哪里有这个有指望，然后哪里有平安，对吧？然后我觉得就是我们自己也有感受到，就是哪怕我的这个父母是没有信主，但是这个在因为这个我跟我太太信主，所以我们可以在家里面处理家庭的这个关系的时候，我感觉就是有特别的一些蒙福的地方。这些蒙福呢，我觉得有一些可能是通过神的这个话语所赐的这个调节家庭关系的这个智慧来的，我觉得也有相当一部分是神的这个圣灵在亲自的这个做工。就比如说这个我母亲来了之后，这个这段时间她很大的一个这个留在这儿看小孩的一个顾虑，就是她老咳嗽不好，她在国内咳嗽了好几个月，然后她在国内也瞎吃药，也吃了好几个月，吃什么都吃不好，结果来这边之后，我们祷告会给她祷告了一次，然后呢Jessica 姐妹给她这个建议了一个药，就那药我们从网上买了还没到的时候他就已经有点要好了，然后吃了那药之后就现在就基本上就已经不咳嗽了，就是你看这种就是这个就是我说神赐的这个智慧以外的这些就是神圣灵亲自做工的这个祝福。这个我记得以前我们在讲这个我忘了是在讲天国八福还是什么时候，就是讲到说有些人可以蒙神的这个光照但是仍然不得救，就是对，就是仍然不得救。就是他，我觉得神他的的确确会把许多的这些这个赐福给在这个，就像这个赐福我妈妈，我觉得他是这个怜悯我们的这个家庭赐福给他的。他现在还没有信主，他将来会不信我不知道。但是你看，就是他超自然的这种赐福也是会有的。好，谢谢。刚才哈，我查了一下原文啊，他这里神的爱和人的爱，他用了两个不一样的词啊，就是人的爱呢，就是ahav，就是那些爱我的神要向他显圣爱，神向他显的圣爱那个词呢叫 hesed， 这个词有的翻译成loving kindness。就是很多地方都有看见，就是神圣的爱就对了，就是神我们一般翻译成神的慈爱，它和这个当然圣经没有讲区分感性还是理性，但是我觉得爱就是一个感性的事情。那这个爱你是说用的这个是神这个慈爱？对对，发慈爱对，所以是神这种圣爱。对对对对，那两个词还不太一样。那人的爱是不是比出于我没有细查它的有什么区别，但是一般人的爱就我喜欢什么，他那个圣爱那个词是反正是神专用的，就 loving kindness。
神的，我们一般翻译成神的慈爱。原来那个就是在新约里面，那个彼得，就是主耶稣跟彼得说，用了个 agape。那个是不一样，那个是希腊文，我们现在讲的是希伯来文。嗯，哦，对对，因为旧约是希伯来文。对。那就是圣经里面，就是有没有哪一，就是哪一处就开始记特别记载，好像第一次记载这个人拜偶像的行为。人拜偶像的行为啊。比如说在圣经里面，我知道那个，对，我知道就是那个亚伯拉罕从乌尔那个地方是拜偶像，但是圣经里面好像并没有说那个地方拜很多偶像，就是说哪里有就是好像第一次记载哎人。这个拜偶像嘛，其实第一个拜偶像的人谁呢？就是该隐。他因为该隐他是自己创了一个宗教嘛，就是他不是按照神的启示，他自己自创了一个宗教。就是用蔬菜水果献祭嘛。因为神定的这个人要到神面前呢，要解决罪的问题嘛。要解决罪的问题呢，你就我们今天当然知道要需要靠耶稣基督的宝血的救赎。但那个时候他们不知道，他们就知道呢，我的罪是需要被洁净，我才能到神的面前。所以神启示他们呢，就是说你要到神面前，你要解决罪的问题，你要给自己献上一个祭物。所以神见亚当夏娃之后，给他就是杀了一个动物，用那动物的皮包裹亚当夏娃的这个羞耻嘛。所以这个就是将来的救恩的这个第一节主日学一样的。但是呢，就是这个东西传到亚当的第二代，就该隐亚伯的时候，该隐就不吃这一套嘛。该隐说：“我为什么要献流血的祭呢？我自己是种田的，我就送点水果和蔬菜，难道神不应该感恩，不该纪念我的对他的这一份热心吗？”所以神就不悦纳他的所献的祭嘛。所以这个意思很明显，就是说人要到神面前来，他必须要按照神所设定的道路。必须要按照耶稣基督的救恩，所以不通过耶稣救恩，没有人能够到神面前来，就是这个意思。所以今天世界上所有的别的宗教呢，都是在走一条该隐的道路，就是说不管神的启示是什么，反正我要自己造一条宗教之路，知道？所以你说第一个拜偶像的是谁？第一个拜偶像其实就是该隐，但是他第一个拜造这个有形的偶像的是谁呢？我们就不晓得了，因为。该隐后来他的这个后代里面有很多各种匠人嘛，也有这个打铁啊什么的，那他打铁他肯定他也会给你做一个给你做对做一个雕像，那这个肯定是他们做得到的。还有别的问题吗？那就是刚才提到那个佛教其实按刚才铁明说是他是反对拜偶像的，对吧？他是无神论，对，佛教其实佛祖是无神论，然后他的门徒把他做成神了。对，因为在印度教其实是好多好多偶像的，但我不知道就是这个可能。他是这样的，就佛教他开始的时候呢，他是以反对印度教的，他是因为反对印度教，因为印度教是漫天的神佛，有几百万个神。所以呢，佛祖呢，他反对这个。佛祖说：“天上地下唯我独尊。”他的意思就是说，天上地下没有什么神，所以就是只有这些什么。所以佛祖他自己其实是无神论的，但是呢，他的门徒们把他高举成神了。他的门徒把他高举成神之后呢，印度教呢就把他收回去，作为他们的几百万分之一个人，就加一个新的人了。对于印度教来说，所以印度教的人可能对。佛教可能还没有那么排斥，因为我看那些印度的同学，他们好像也是把佛祖当作他们的一个小神。嗯。这个圣经中呢，这个因为你看原文的时候，你就发现很有意思啊，就是神呢经常嘲讽那些拜偶像，就是那个拉结嘛，拉结不是把他父亲的那个神像偷走了，对不对？他为什么要偷他那个神像呢？其实他是这样的，以前他们那些拜偶像的，他都是拜的家神的，是吧？就每一个家族他有他自己的神。那么他如果说这个家族里面下一个继承产业的人呢，他就继承
那个他的那个神像，意思就是说他是下一代的祭司，家神的这个祭司啊。所以拉杰和这个利亚他们离开的时候其实是很气愤的，因为他们觉得呢我父亲对我太不公平了，所以他们其实是带着愤怒离开的，你知道。所以那利亚呢是一个专心信主的人，他可能就不稀罕那些东西。拉杰呢或者是出于报复的心理或者是什么，就说他还是稀罕他爸家的那个佛像，他觉得这个我就给你偷走了。所以他偷走之后，就那个拉邦就很气势汹汹的来追嘛。拉邦说你把我的神给偷走了。然后呢，当时拉杰呢，他是坐在一个骆驼的笼子上面，他去搜，没有搜，他没有站起来。他为什么没有站起来呢？因为拉杰是，其实他原文的意思是说他女人的那个事情来了，就是月经来了，他现在不方便站起来。那他可能是在什么？他可能假装在上厕所或者什么的，也就是说他那个里面装的可能是排泄物，你知道吗？然后。那拉邦不可能去翻他的那个东西嘛，所以就走掉了，被他逃过一劫。然后还有那个后来那个就是四世纪里面那个米迦也是一样的，米迦他不是那个神像被当人偷走吗？他从后面追出来，你抢走了我的神。我亲手到了。对，所以就是你看原文就很有意思，他没有写什么雕像之类的，就是他原文其实就是神。所以这个其实是圣灵呢刻意的在这个一些地方就是嘲讽这些拜偶像的人。不过我多说几句啊，就是说这种拜这个有形的偶像的人还是比较笨的人啊，那比较聪明的笨人拜什么？比较聪明的笨人拜那种意识形态，就是那种看不见的那种假神。所以这个鬼怪呢，在东方和西方的它的这个作怪的方式不一样，因为东方的这个是比较笨的拜偶像的人，他就可能什么鬼父啊什么这种东西多一点。所以在东方传道的人呢，他有的时候就有经历一些赶鬼啊什么这些事情，但是呢在西方的这些人呢就很少见过这些东西啊。所以这些偶像啊这些鬼怪，他在西方的这个作怪的方式呢，他可能是以那种哲学家思想家脑子里面的那种意识形态的方式存在，就是他不一样的这个作怪和奴役人的方式。就是简单的说就是崇拜比如说金钱啊知识啊这些东西。对听不懂。大家还有没有别的问题？我有一个新人提的问题哈，他是读那个、啊、他读创世纪第九章，就是挪亚醉酒、啊、然后那个韩看到了告诉了两个兄弟，结果挪亚醒了之后就咒诅这个韩，就让他的后代迦南将来做闪和亚伯的奴仆。对，同时又祝福了这个闪和这个亚伯。他的问题就是说，上帝是掌管万有的，上帝或祝福或咒诅，这是上帝的权利。那么挪亚怎么也有权利祝福和咒诅人呢？这是一个问题。然后他接着就是今天咱们正好也讲到了，他说，就是咒诅，那也是韩做错事，为什么要咒诅他的儿子，就是他的下一代呢？他的后代呢？对，这就是啊。啊，好问题啊，就是说我们常常忘掉挪亚呢，他其实还有一种别的身份，是什么？就是他是一个先知，就挪亚也好，或者雅各也好，他们都有发过预言，对不对？所以他先知呢，他是会知道
他会说出一些未来的事情，所以他为什么不直接咒诅韩而直接咒诅迦南呢？我认为他是其实就是看到了未来的事情，所以他先把这个咒诅说出来。那么我们从理性的角度来分析的话，我们是可以想象的哈。你看这个闪和雅夫他们的反应为什么截然不同？因为他们很爱很尊重他的这个父亲嘛，对不对？因为父亲这个赤身露体其实是很羞耻的一个事情，但是呢，他的这个闪和雅夫呢就倒着走过去，用毯子把他父亲的这个羞耻盖住了。但是呢，这个韩呢就是就他看见他父亲的这个羞耻之后呢，他不那个什么，他不遮掩啊，而且还很开心的跑去到处跟别人说，那说明什么？说明他其实是不那么尊重他父亲的。那么这个为什么圣经里面讲你要孝敬你的父母呢？他其实这个和我们中国人所讲的这个孝顺父母意义上还不太一样，他这个中间都是有神本的这个原因的哈。那个我们中国人说孝顺父母，因为父母生我养我，对吧？那么这个犹太人的意义上，他说这个孝敬父母的他的意义是不一样的。为什么孝敬父母？因为父母呢是代表神，把神的真理传给你的人，就是把真理传承给下一代的。那么你看这个韩，他对他父亲这个轻看的这样的一个态度，他会看得上他父亲教给他的信仰吗？肯定不会的。所以这个态度呢，几乎就注定了呢，韩基本上就是一个不会信主的人，不会信神的人，所以他一定会离弃他父亲的信仰。那如果一个人他离弃他父亲的信仰的话，他不单单是他自己受咒诅啊，他的孩子也是受咒诅的，你知道？所以我经常讲一点呢，就是说我们很多时候有一个观念需要改变。我们常常认为，哎呀，好像福音没有传到哪个地方，好像神亏欠了那个地方的人一样，那个地方的人从来没有机会听到福音。其实不是的，你要转一个角度想，我们往上升到若干代之后，一定有一代是信主的，只不过后来就离弃神了，所以后来的后代呢，全部都不认识神了。所以我们也是一样的，你说，哎呀，我们中国人没有听过福音，那是因为我们中国人的先祖离弃上帝了。你知道吧，他都是这样开始的，因为最早的时候所有的人都认识神了，对不对？所以韩离弃上帝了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的孩子也被他带着也是一同离弃上帝的。所以他的孩子呢就是不认识神的，不认识神的就是受咒诅的。所以给韩的咒诅呢就体现在他的儿子迦南的身上。嗯，好，谢谢蓝弟兄。还有没有别的问题？阮弟兄，我可以理解为就是说那个这个就是他神指的那个恨，就是说那个拜偶像的这个罪是一种罪性是吗？就是说如果假如说你的就是说家族里面有祖辈的有这种拜偶像的这种，就是这种罪性会延，就是会延续下来的，可以这么理解吗？就说可以这么理解，我多解释一下，就是说罪性和罪是不一样的。罪性相当于是说是一种是一个形容词一样的，就是说我们讲人是有罪性的，人是 sinful， 就有犯罪的倾向性。那么这个拜偶像呢，它不是说一个倾向性，它就是一个具体的罪。那么这个具体的罪呢，它一定是会给自己以及给后代带来咒诅的，这个是毫无疑问的。所以一个拜偶像的家庭啊，他要信主是很困难的。我有时候我觉得我要想到我自己啊，我觉得能够信主简直是不可思议的事情，这个只可能是神的恩典。
大家还有别的问题吗？